再摘点辣椒。今年的辣椒又是多到吃不完。我下面这块地还有几个茄子，就把它摘了。这茄子很大个的，今天就用这些辣椒和茄子做个凉拌。直接把辣椒和茄子拿去蒸熟。可以了，夹出来。把茄子稍微撕一下，再切点葱蒜、香菜、泡椒，调个料汁。辣椒面，浇上热油，再放入盐、味精、生抽、香醋、香油、熟芝麻、蚝油，搅拌均匀，淋到辣椒茄子上面来。哇，满满的一大盘，配了碗米饭，开吃了。好久没有吃凉拌辣椒茄子了，真的是超级美味。